很多啊，这种感觉很好。哇，哎，我哦，现在同样会爱我，爱你大家，哦，我爱死你们了。来，各位，歌声当中，我们来进广告。我是个大学生，放暑假的时候去打工，我有个秘密。哇，今天我们看见帅哥。啊、美女，怎么跳？怎么讲到帅哥，讲到我们是熬了一波肌肉变胖了。哎，你每次都在熬了一波造型啊。哦，这个又是在哪一个？不是，我耍帅不可能，耍酷很好笑，特别对不对？要耍可爱。是，还有，自从你穿这样子，这些衣服现在滞销了。没有再动流行，大家都在笑，都送到非洲去了，那里需要钱。今天我们有几个有特色的特别来宾，第一次来到我们节目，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曾国城、许淑媛、安迪。等一下，哎，安迪啊，哎呦，安迪，哎，你上次来也在跳这个，不一样啊。哎，人家是来讲形容词的啊，没吃过猪吧，没看过猪走路啊。是吗？就是这句形容词的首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看谁又抢镜头。跟以前讲那个综艺版实在不一样。那不一样，那是机器舞。哎呦，啊，那个是跳机器。啊，那不一样，在小燕姐的节目是跳机器舞，那今天跳的是 Michael Jackson。嗯，你去看演唱会了吗？你有没有去看演唱会？我当然没有去。他心里会很难过的。那你到底要讲什么吗？我讲哦，就是说现在连我儿子四岁都知道 Michael Jackson。 对，可见现在这个英文名字很受到大家的这个注目。是这个歌星红啦，不是英文名字受到大家注目。有很多人红都有英文名字，像哈林。哦，有英文名字，哈林。哈林，对对对，那个张学友跟成龙都是 Jackie。 哦，上面来几啊。Jackie 张学友跟成龙什么事？杂声啊， Jacky 吴在这里啊，Super 都叫 Jacky 啊，开玩笑啊。所以说呢，名字呢，叫小燕姐有没有英文名？没有。Lulu， 不要乱叫 ，Maria。Maria， 你是走死，他叫 Maria， 你以为你叫阿玛尼就了不起啊？Maria 不错，菲佣的名字。我们有一个这个学长。菜头，他就帮我取了个英文名字，跟你刚刚讲的差不多。哦，他帮我取的叫 Jennifer， 你叫 Jennifer 啊？像你叫 Harlin， 叫哈林嘛？对，哈林。我 Jennifer 的意思，他给我的意义叫贱货。取的好，取的好 ，Jennifer 啊。好，哎，刚刚讲的是 Andy， 你到底有没有本名啊？哦，我的本名比较艺名嘛，对对对，姓林，比较比 Andy 还有诗情画意，请说，请说，我叫田丁啊，你叫林天丁啊，还好不姓廖，叫天丁啊，姓什么？姓林，林天丁，真的吗？很好笑吗？你爸爸生你的时候很想生孩子是？不是天丁啊，对啊，乡下人很多人取名字很怪，像我一个阿伯，他的名字就叫高赛。姓曾，不是，他也姓林，他也姓林，是我的长辈，叫林松玉。什么叫高赛？怪哈，不要听他乱讲。英文名字讲到乡土。啊，讲到名字，现在我们来看看这个徐淑媛，请你仔细看徐淑媛。昨天我看到他是跟今天不一样。啊？没有，昨天我是看封面，真的就是不一样。没有，你可以看过郭敬诚的嘛，杨思敏的嘛，他的不一样。怎么说的？哦。多一个，多说一个，小燕姐，多一个，是这样比较可以看得出来年轮吗？有什么？你再不讲，他们不晓得扯到哪里去了。
到底哪里不一样？郭敬明啊，还有那杨志明，就是看起来白白的，嗯，就是肉肉的，水水的，他是黑黑的，水水健康，是不是？健康，然后他是全身上下，怎任何的角度看起来都没有一丝赘肉。是小燕姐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、哦哦，不是你说的，那你有赘肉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而且他真的是练身体。对，我每天练，他每天练。你讲，你等等看，你每天怎么练？讲给这个身材很好的安迪听听。好，我这个也是练出来的，练出来的。哎，怎么练的呢？每天做韵律操，做一个小时，一个小时韵律操，再跑步。对，然后仰卧起坐，仰卧起坐专门做这个地方的120下。对，我今天早上还做了。分几次？分3次做完还是1次就做完？ No, 每个动作都做一个，做三个循环，三个循环、哦、标准的了。做10下休息半个小时，一定要做10下，休息半个小时，怎么睡着了？一个疗程，一个循环，比如说是40下，20下正面，然后20下这边，20下这边、哦，然后还要把臀部这样夹紧翘起来，这样一直往上挺。这样的身材啊，真的是要苦练的，对，因为人家会找他拍啊，不会找小燕姐拍啊，一样的道理嘛，是不是？你小燕姐算是你尽力了啦，辛苦了，人家这也是有练，没有办法练的，你懂吗？哎，其实这个，所以人家讲说，没有丑的女人，只有懒的女人。对，哎，对。那阿玛尼先生，你刚刚干嘛？哦，刚刚呢演的四件舞呢，是我刚好这个就是在拍一个别的电视台的节目，然后那个角色呢，因为长头发嘛。所以就会到这个 pub 里面喝小酒的时候，就会引起一些人的搭讪，这样子，然后会以为我有这种 double， you know， 一个人的 double， you know， 双向的感觉，不懂，不懂啊，嗯，然后会以为我有这个，我的兴趣会很广泛，不懂，然后以为我是喜欢男生，懂了，讲这么含糊，所以呢，这刚刚就觉得说，不知道是为什么能够把这种的。女孩子的感觉揣摩得这么好，哎，我就在想这个问题。你的意思说你在戏里面演出的角色有那种感觉，可是你在真实生活里有人觉得你有那种倾向就对了。哎，对耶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一直很困扰。你最近越来越多这样子的倾向，是不是？有一点。那你是不是？国强啊，国强不要讲哎，国强。还有人自己愿意跑出来撒谎，你说是不是脑袋被穷了？你不要讲，要不然人家怎么会知道？对呀、啊，就是有这种感觉。下个礼拜才要公布了，公布什么、啊？你们的婚礼啊？那他们有一个编号码，我在编的是1478号，他是247，要看病了是吧？我不骗你们呢、啊。哎，其实很可能人啊，长大以后都不知道自己的性向，慢慢激发出自己内在的。人最不了解的人啊，就是自己。嗯，你有很多潜能，你要好好把握住哦。我那大家一起加油，加油！真的有，好恶心。受不了了。三个麦，他把麦克风都吞了。好，谢谢三位。好，谢谢。其实这个两个人的姓都是很特别，但是今天两个人一起来我们节目真是很难得。哎，第一次我们要啊，请到是温大人跟温太平，还有李碧华。哎，温大人，听说你到成都去。参加歌友会的对，刚才我做那个动作就是呢，我一跑出去那歌友会的时候呢，本来估计有3000人，但我已经拿起麦克风了，但是一开口唱的时候，结果发现有3万人，然后一些人然后就涌过来失控啊，对，然后我就跑了，赶快跑，是吧？对，赶快跑，很危险哦。本来不想的，因为公安局已经警告我了，制造暴动，所以一定要自我控制一下。哎，好，温翠萍最近都在日本啊？对，都住在日本，因为在日本工作，现在还有个节目在主持啊，在日本主持节目，对，讲日文吗？讲日文啊。啊，所以我刚做的动作就是，我现在除了经常要坐飞机啊，像我这次是赶回来办签证，嗯，然后上次又赶去斐济岛拍外景，然后坐飞机的时候还不忘念书，每天要猛 K 日文这样子。啊，然后回到日本不久后又要飞去法国一个小岛拍摄一个专辑，所以当空中飞人。当空中飞人，哎，非常恭喜啊，温太平。
我日文其实不容易学哈、啊。我觉得其实刚开始学觉得很简单，进步的很快。可是学到一个瓶颈之后，就觉得越学越难，而且一直停在那里，没有办法再前进。超级星，超级星期天英日文怎么样？他们可能就讲 Super Sunday， 是他们的外来语。他们外来语啊。他们就讲 Super Sunday， 不应该讲四八 Sunday。四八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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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unday。因为他们的。四八 Sunday 是什么？对 ，Super Sunday 是四八。哎，这个你变化，这个生完小孩了啊？对。哎，第一次看到了，哎，妈妈。好久没有跟观众朋友见面了。对，刚刚是什么在做？刚刚啊，就是表演，就是昨天晚上嘛，去上个通告，上完之后呢，下雨，没有带伞，所以这个头发就被那个雨水淋的这样贴着头。可是我还有下一个通告，怎么办呢？我只有这样甩头甩，就他们说我是啊 ，Ditos。低头是，还要看到李俊华的动作比较这个狂野一点。哎，谢谢三位，谢谢。哎，今天的三位有两位是新人，第一次来到我们节目啊，另外一是小美女，让我们欢迎林心如、无印良品。麦克风给你的是曾国城哥哥，你要小心他啊，综艺之狼。不说是情侣，后台就开始跟他聊天了。真的啊，曾国城刚刚在后台有没有跟你讲话？有，他有没有问你进入演艺界有些什么问题？没有，他问我说最近有没有主持节目，结果他看错人。又是那一句啊？又是那一句，然后就说你有没有用了很多年了，兴趣对不对？然后说。其实很好啊，虎牙好可爱，对不对？又是那句，我没有说这么多。你真的很适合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学一学？我把我的房间号码留给他了。那就是我的房间号码了。国成，你不要担心，你没有那种气质。心如，心如最近在忙什么啊？在拍戏。在拍戏呀、啊、对、啊、那刚刚表演就是说拍戏呢要赶很多个单位，很多个制作单位，那公司的人就开车开很快啊，走路接，可是最尴尬就是就是吃饭的时间啊，这边制作单位发便当，然后其实到下一个制作单位我还要再吃一个便当，再吃一个便当，吃了六个便当，吃了六个便当，只要不吃曾国城请吃的饭都可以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无印良品。无印良品一个叫光良，一个叫品冠。大家好。哎，你是光良啊？你是品冠啊？刚才我比的就是呢一个其实很难忘的经验。第一次来台湾就一直尝这个臭豆腐啊，第一次尝臭豆腐，马来西亚没有这种食物，就很想去尝。可是其实是捏着鼻子去拿，可是一吃的时候比我想象中还不能够忍受。可是有的人很喜欢吃啊、哦，对对对，我也蛮喜欢的，其实啊，就蛮喜欢的。这就有点像是台湾人听到榴莲这两个字就好怕这样，对对对对对你们是从马来西亚来的吗？对马来西亚，马来西亚来的啊、哦，可是国语讲的不错哦。因为马来西亚呢其实也有学这个，我们叫华语、啊、华语的哦。好，讲多点就不太行了，讲多点就不太行了，这两句听不出来。好，哎，今天我们有新人，然后也有老朋友，我们要一起开着我们的超级秘密。阿亮来了，我是小亮，来介绍一下阿亮。怪物怪物亭，今天怪不怪？今天怪不怪？啊，今天很怪啊、哎、！Jennifer， 你要好好表演哦。待会脚不要光着肩膀，不要光，光的话我感觉不到。哇，气死人了、啊！痞子逛大街啊！扁呐、啊，扁呐、啊！下期会把他带出去。好，请关门。这个题目通常都是比较难一点的题目啊。阿亮，你要是比得出来。临时招待是 是, 是有什么奖品？本公司张董招待，招待那个时候开二次，哈董招待巧克力，哈董招待水果，哎，怕大家猜不到。对，如果你比得好的话，吴宗宪再送你一打 CD。现在市面上缺货了，买不到了，啊、缺货、啊、都在他家里囤下。干什么？我把货藏在我家里干嘛？我又不是走私的，我把货为什么要？好。
不要闹了，来，这题很厉害哦，大家自己看看，你如果是你，你比得出来吗？跟太炫了，太炫了！你看那个，这个炫，这个炫，表情很重要。哦，是表情、啊。表情很重要。Andy， 如果后面的人比不出来，责任就在你。Andy 也蛮倒霉，在第二。来来来，加油啊！我们喝乌龙茶，支持你啊！这样吧。预备，开始。OK。瓶瓶罐罐，发神经嘛，这个应该是发神经。对，坐在地上发神经。坐地上发神经。他那个头有很多那个跳蚤。哎呦，那就、叫你多洗头嘛。答案我觉得是应该是闭关练功吧。练功，对，练功，闭关练功，闭关练功。一个是神经病，一个闭关练功，这个两个人合作起来怪怪的。合作无间，问到怪怪的人怎么样？我觉得是一个武功的最高的点巅峰。巅峰。万佛朝宗。万佛朝宗。哇，哎，喂。虽然不 对,、啊、不对，可是很接近，很接近，不错不错，来，鼓励一下，万佛朝宗，一滴，发功吧，发功，宋七力分身，宋七力分身，问题是出在这里了吧？我怎么会问题出在我这里？我是忠实呈现，你看你宋七力分身，我真实而立本尊，你为什么会有十二力呢？我隐藏的实力。那只表现就是本尊耶，我看他的头有点像本龟耶。到底什么了？龟太仙，你会不会龟派气功啊？没事，我想想看。上厕所。拍广告。导演，你看得懂吗？就大概就是曾国城。下次来上节目说的这个内衣啊，要洗一洗。哦。他是练功，还没讲，他是还在这边停那么久啊？他是泰国的那种千手佛。哎，为什么你们那么喜欢国粹？他乱讲，你们也拍手？对呀、啊，对啊，不乱讲怎么会？哎，我说嘛。什么牵手和我不一定，他们也许觉得他乱讲，觉得对不对？没有，千手观音啊，千面龟吧。我觉得可能是最近的新闻事件，妙天禅师哦，也就是这种宗教，宗教问题哈，是吧？我看四个字，好了，千面归公好了，好了，千面归公 ，Andy， 千面之公，天丁，以后我们就叫你天丁好不好？天丁听起来很有学问的样子，是真的，天丁，天丁，天丁，我第一个感觉是泰国舞，第二个感觉好像有立地成佛的感觉。我们还是让阿亮再表演一次。阿亮，你知道有一个比较可怕，他会翻白眼。刚一坐下来，没有，我是想把那个眼皮弄厚一点，这样子。哦，来，坐前面一点，到前面来。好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OK。这比较清楚。好，请关门。保重了，各位。好，出来好好做人哈。难题来了，这题很难哦，真正很难的这一题。哇，这连看都不一定很容易懂啊。这个不知道怎么演，这个有点难，我觉得需要点高智慧的人就会知道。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，要靠印象，只是他把那个字弄得比较难。预备，开始。OK。
我跟你讲，年轻人没看过这玩意儿，到这里为止都没问题，到这边变流行舞蹈了。他的动作都怪怪，再加上这个怪跟你的，到这就是奇怪了。那个动作，我想也不知道前面是不是那个宫女卑女啊，卑女。就是古代的那种对，那卑女深宫卑院啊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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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燕姐，对啊，你也做过卑女啊？没有，哎呦，小燕姐再走一下，翻越，你不要讲，再走一下，你看那个 pose， 再往这一头，哦，你考虑一下，哎，舞什么啊？是有时候在宫里面那种跳舞的女郎，哎，你看人家茶壶会走路哎，我刚刚说什么？我刚没说，嫦娥会走路。他说茶壶会走路。嫦娥会走路。我刚刚看好像也是在跳舞啊，但是他很奇怪，他好像有节奏，古时候好像没这么节奏。哦。哎哎哎哎，兄弟啊！哇，我可以到古装宫里做美女。你是以前宫廷的痞子。痞子跳舞，宫廷是痞。以前有昆仑奴有没有？对呀、啊，黑人呢、啊？黑人、啊。我要承认，我刚偷看了一瓶，没关系，反正也没对。你偷看的也没对。他表演的是什么？然后你看到的是什么？就是 Janet Jackson。Janet。嘿。酷啊！以后不要再放这音乐。对啊，一放我没有。但是我要补充一句啊，刚我偷看的是是 Janet Jackson 在挖艇，挖艇，在挖艇，挖艇的，挖艇嘛，挖艇，什么呢？就是滑雪，不是滑雪，你到底要讲什么？滑艇、啊，滑游艇，没有问题，等一下，划船呐、啊，对，没有，你等一下把中文想好再来。高、啊，外国人呐、啊，香港叫撑高，我觉得好像是一种民族舞蹈，了不起，好好接近。哎呦，杯子，杯子，你跳一下，我们跳一下，你跳一下，我们看杯子怎么跳，对。哦哦，好，苗女弄飞了。让我想起一部电影，林青霞演的，但是一个舞台剧，那叫《桃花》什么什么，《暗恋桃花》里面有顾宝明跟那个谁。跟那个顾宝明、李济准，好，那名字就不管他了。他们在做什么？他演舞台剧，好像就是在划船嘛。对，舞台剧的默契度很高。哎，对。我也觉得是划船，因为他这个动作就是划船的动作嘛。其实这个环，你哎，干什么？老是欺负我？对对对，听到音乐就想跳舞，吓我！对对，天丁。其实民俗舞蹈里这种动作就是很标准的这个。对，你还觉得有别的？不，我跟你讲，划船怎么会是这样呢？所以他们不懂。对，他们划船，划船是双手。哦，那个才叫划船。对，那这个一边的叫什么？划机。单边，这个叫渡船，也有讲摆渡。摆渡。哦，人不可貌相啊。对啊，我确定你真的康复了。哎，还有点小问呢，啊？小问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怎么变你拿麦克风的小燕姐了？为他服务是我们应尽的义务。好可怕，小姐，灵异事件，突然有个麦克风跑出来。不是，刚陈诚华的是他的距离太短了一点，你应该如果还有来回啊，还有塞巴苦，人家就看得到。好了，多少时间啊？塞巴苦啊？对，因为摆渡他其实撑着这样子，撑过去，撑过去。对，我们来看看陈诚跟天丁的动作好不好？哦，他有点用力。对，所以这些都是外国人可能都不知道的啊！对对对对啊！对对对，好，来，预备，摆渡，开始。看到没有？后面还有那个船在摆的动作啊！啊，用力插进去。好了啦，这个动作只有我看得出啊。好，让他一个人的演，看他演多久，后退睡着很舒服。好，来，现在我们要请观众朋友上。小龙，等一下，建中要不要派出一位代表？来，
谢谢。很慢，金南走得很慢，因为他是从 Turtle Island 来的，龟岛，龟岛。我穿越人墙，为了生活。来，回家。男生在这边中间嘛，要站在中间嘛。你看，真的穿一个。龟岛，龟岛。在上帝的面前还没有介绍姓名，主女的小花。哎，我拿个，我拿给他，他是要跟麦克风谢谢。什么事？广播社的社长，那一定是个大嘴巴。应该让他广播一下，广播一下。如果让他们一起集合，你怎么广播？现在请广播社同学于升起后在小礼堂前集合。就上了。好，等一下，我想请问你是新竹女中几年级的同学？你怎么老拿麦克风？二年四班。你是一一八班的吗？好，叫什么名字？蓝条。哎，不要讲脏话。哎，没有没有没有。他叫什么？有解释，小燕子，有解释，有解释，小燕子，对不起，有解释。没有办法，年轻人讲话、哦、你过去。懒条是那种小小的虫啊，有点贱贱的啊。那我长得很像那种虫，他就叫我懒条。哎，真的看起来小小贱贱的。人家是问你的名字，这叫懒条，你名字叫什么？对不起，徐树威啊，徐树威，徐树威啊，徐先生，徐树威，徐同学，你看你这种行为，连这个讨厌人都看不过去。爸爸，你叫懒条，爸爸叫人味条，对不对？人味条是他阿公，好不好？又回去还要上课了啦！等一下老师以后不准来上我们节目。好啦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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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来让他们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这个徐弟到这边，来，请关门。为了你们的学校，请你们尽量的表演。其实这个东西的体型。跟安迪有一点类似，勾追勾追，勾追勾追，碰碰碰碰，知道，掰开始，哎，哎，后面也太激动了，小燕子只是给人家看一下答案，你们那是开始，有点难哈，有点难，但是以我们同学的智商来讲，一定是很简单的，预备，开始 ，OK。他是从哪里看到这个动作的？你又看到前面的啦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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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而且你比例也太晚，人家那个小花学姐没看到。哎，来，设计就这么简单。爱神，爱纳斯，对，答案呢？哇，你们好厉害哦，广播社的。他是说从他的眼睛看到了爱神，两个眼珠子突然变成那个形状。你觉得是这个答案吗？徐大，对呀、啊，你看什么条？懒条，懒条说的对，打小鸟。什么人做什么事？我懒条打小鸟。哎呦，哇，这个很明显呐、啊，哎，因为他其他动作都没做，就是只有拔剑、拉弓、射箭，箭在弦上不能不发，哎，然后指着一个穿红衣服、射中我，我挂了。你是无缝，无缝了不起，为国捐躯。就是爱神也是不简单的，无缝对不对？射箭，小花姐简单就射箭。小花姐跟我们条哥的答案是一样。没有，条哥是说射小鸟。爱神，爱神，这个我绝对没有办法，我没有办法愧对良心说你了不起，自己跑出一个新来了。你要
我想本着你看到的东西打。它反映了一个社会的现象。对，这个现象是什么？它就是落刺仔，一箭射上去，一直希望能够飞出自由的国土，错了，希望能到自由的领空，结果还是被人家打下来。李国兴达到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好救啊！”哦，还真很幽默。啊，你比这个心，我以为是鸟的嘴，两只鸟嘴被我射掉，对不对？鸟在吃那个，然后就一射，就中了掉。还好你没有比这样，我以为是鸟粪。那心应该比在这里嘛？哎呦，好，我们来看看，我们来看安迪比的好不好？来，预备，预备，开始。Okay.是丘比特，哎，爱神，哎，不是维纳斯这个，是丘比特的，丘比特，爱神的箭，哎，好，所以呢，看得出来，爱神的箭没有射到小花跟我们的条哥，好，谢谢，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要看看这边有一个老师，对不对？你们还有老师吗？这边的老师在哪里？哇，老师躲起来啊。好，两位老师请上台来好不好？老师还要补妆。哎，等一下。就就就。哎哎，老师好。我。好，我们来看看，等一下。下下下。这边也有同学在招手，这也是你的学生啊。哦，这边都是。哦，这是毕业的，好，今天毕业的，这边是还是在学校。康宁什么学校啊？康宁护校。马街护校。哦，然后毕业到那个学校、啊。这边也是啊。什么学校？您是什么学校的？台北县甘源国中。甘源哦，我的甘。哦，这国中的学生都有甘源呐、啊。什么学校？不，甘源。甘源国中。甘源。在什么地方？树林。树林对。橘子园的甘源国中。等一下，我们忘记问这一位护士的老师啊、哦，您贵姓？姓陈。陈老师。贵姓？张，工厂张。张。张老师有没有结婚？还没有。还没结婚呢。怎么笑这么开心？没嫁人，还没有。谁说快了？快了，有了吗？好，我们请老师站在这边。好，先入休息一下啊，老师在这边。啊啊，我们来看看这题是什么。哇，正点。好，请关门。吴宗宪，你站在第二格干嘛？你这么喜欢安迪啊？安迪哥，加油！哇，哎呦，很容易，很容易。这是这个美女常常做的事情。对，这一题好。哦，这个老师做来特别有味。预备，开始。OK。老师不习惯吧？不习惯，好像要扁他了。对啊，哪里可以啊？那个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口水都快喷出来。对啊，老师怎么样？好像一副都垮了，重磅的在那趴。好，来，就
是美女常做的动作吗？哦，对，美女有很多种啊。那老师，我看到老师的脸是，美女也可以扁人呢、啊，不是、啊？是那个抛媚眼是不是？抛媚眼，有一点接近。是色情男子啊。啊！哎，老师，你不注意听讲，要罚，我们说是美女嘛，色情男子。温兆伦就是感觉到这个，所以我们现在有点想象空间，要把男生想象成女生。都是我的错。对，要不然老师怎么会比？对嘛，小黑。本来应该变成一个科学怪人。哎，他真的是这样比的。对啊，你这坏小黑。你觉得前面这个老师比得很好，老师比得很好，老师比得不错。我觉得是一个好像是跳逗。挑逗的美女，美女挑逗，美女挑逗，对对是吗？老师，你演的不错，不错哦，默契挑逗哦。我想 是脱衣舞娘啊，而且还是初级的，对不对？先刚开始只有动作，你比看多了，脱衣舞娘这个挺大超厉害，人家衣服都没脱一件哈。你那完全看到了。他全发现，从你的眼光，老师有透视眼，所以我说这个 body language 很重要哦， very important。阿玛尼， shut up， 这个叫做 table show。哎呦，哦， table show 也是脱衣舞的一种， table show， 对不对？怎么会？我们老师来，我 table 都给你压垮了。对， table show 我没有表演的那么好吧？没有那么夸张嘛？我想应该是勾引。勾引美女，勾引是蚯蚓的一种吗？勾英文怎么讲？勾引一样哎哈，勾引。我觉得是 go out。我是觉得好像是回眸一笑百媚生。不是啊，苏老师，他能看得出哎，奇怪，那个美女就是很美，那回眸。真没有，怪怪的姿势没有，你摆摆看，我们大家看一下。但我们先看温翠萍，其实我是慢动作 slow motion 这样子。对，其实 Andy 不错了，还感觉我们来看一下 Andy 跟温翠萍的这个表演，好不好？预备，开始。OK。你是吸毒的？你是有沙眼是不是？眼睛要睁不睁的，我带你去看眼科医生好不好？好，请关门。好，这一题，因为温兆伦来说，我们特别选的这一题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跟他的这个，我不知道是不是习性有关。好，前面几个男生应该都表演得很好，这些人都有这种习性。好，预备。老师其实越来越厉害了，哎，因为他是拿来望远镜，然后看到一个很那个目标就开枪开啊，哇、哦，好狠啊你！主击手刚刚射小鸟，你现在要开枪？好，来，主击手啦，你也是用望远镜，然后看到东西开枪。老师，我还以为你是摆很帅的 pose， 结果是开枪啊，还是双枪啊？哎，你是？哈林吗？哦，对。我刚忘了，我要讲吗？你先看，你看他做的是什么？偷窥狂。不是，他的老师演得好。真的？他那个眼神，就是这几个人看了那个动作，就知道自己经常做的。可是偷窥不能像那个最后那个老师，哇，好看，一枪把干。哦，这个比偷窥还要可怕。哎，我们请前面四位男生来坐一坐，好不好？好，前面四位男生，来，预备。好好
不好改看嘛。请各位不要偷窥，偷窥就是这种德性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OK。好了，安迪，你在看谁啊？很棒，谢谢，来来来，非常的荣幸，哇，我走，来来来来，非常精彩，谢谢，我们还有，谢谢啊，哎，跟